第三是神，神是什么？神是我们内在的气血推出来的东西。神是内在的，就是脏腑健康程度推出来的东西。这么说吧，我想快讲，还是咱这个先，因为什么呢？问题讲不了。比如说，你们这帮人上街逛街去，你逛街的时候，你的眼睛看到一个包，当你逛街，你的眼神儿，我能通过你的眼神儿判断你的家底儿。咱先不说家底儿，我通过你的眼神儿能够判断出你的消费水平来。有的人没有家底儿也敢消费，对吧？但是你兜里装着1万块钱逛街的，跟装着200块钱逛街的不一样。明白这？我请你们吃饭去，如果我兜里一共装着300块钱，我请你们大家吃饭，你们进哪个饭店，我都得打赌。这个饭店不得500呀？明白这意思吗？那我装了1万块钱，你在唐山任何一个饭店，我都不打赌。这时候叫神态自如。所以神是什么？是内在的推出来的东西。表面看着说是眼睛怎么样，其实不是，是内脏。如果我们内脏是健康的，是充满的，就是气压是正常，精神产生气压是正常的，那么你精神就是完备的，思维是理性。如果亏了某些东西，你肯定不会推出这么多东西。所以我们要想让神完备，一定要有一个良好的脏器组织。翻过来，通过我们神疲与否来判断我们体内的元气储备量。好了，这是有关神。将来以后我们呢，让孩子们表演一下，表演就是疲倦的和不疲倦的，好吧？反正总之，这一章节是让孩子们知道，通过眼睛望人的状态是能够望出毛病来的。第4个是态，态是什么？态是状态。刚才说了，神是我们内在的气血推出来的一种这个状态。可是呢，我们所谓的态是指的我们人和周边共同合作产生的气场。这是个气场，是个态势。这个态，神在这坐着都看得出来，态行动起来才表现的。让孩子们走走路，我们还用这个来理解吧。就是说，当我们选择一个商品的时候，比如说，还说吃饭吧，这比较直观。吃饭的时候，家境殷实的这个人，点菜的时候，他会神态自若，明白这意思吧？但是如果家境拮据的人，同样点这个菜，来个龙虾吧。其实那些个长期吃龙虾的人，他会告诉你，其实长期点龙虾是怎么点的？咱也不是点，咱听过，人家吃几寸呢？一说龙虾吃多沉的，那是外行，不是2斤的、8斤的，人家吃几寸的，人家叫英寸，明白这意思吧？这是指的什么呀？这个龙虾脑袋不算，从它的这个脑袋后边那个壳一直到尾这儿是多长，因为那儿出东西，明白这意思吧？这儿多长决定了它的别的，人家说几寸的龙虾，凡是能到这儿点这个的，神态自若，这个状态就不一样，明白这意思吧？翻过来，我们的内脏如果是健康的，你表现出来的是一个状态。你如第2个，我们的德性没有亏损，状态不一样。这个不要跟孩子们讲，他还不懂呢。凡是德性有亏损的，六神不保的，每一个人只要生下来都有福报。这个福报是什么？没有福报生不下来或者活不下去。那些没福报的，要么就中途夭折，要么就都生不下来流产了，即使生下来最后也长不大。但是这些东西我们看出来，被保的人，所有被保的，他遇到的任何事都能和谐处理。
就是不磕绊。下雨了，有福的人，只要他到了门一定要他落地的，明白这意思吗？那没福的，只要出门正好赶上下雨。你说这，我师傅曾经讲过，每个人的举头三尺都是人，但是小孩不具备，为什么呢？小孩所拥有的都是先天带来的，或者是祖上给他的，物质上是祖上给的，他的状态是先天的。但只有到了20、30岁、30、40岁或40、50岁以后，他的这些人本身才是自己积累的，但是我们要知道，凡是有护佑的这个人状态是不一样的，状态不一样的，气场不一样。我们这当然了，形色神态让孩子们知道有这么回事就行了，哎，不要太这个什么了，不要太过于讲深了，好吧？第二个是闻，望以后是闻，闻是什么？闻是听声音，闻气味。这个闻是两个概念，一是听声音，一是闻气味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引导孩子们听一下声音。首先听说话的声音，我们可以让一些孩子同样的这个朗诵一段诗，朗诵一首诗，让不同的孩子去朗读，朗读以后你会发现，他们朗读的声音和底气都不一样。然后我们再通过他们朗读以后做点评，来让孩子们知道，原来不同的声音代表着不同的身体状况。第二个，咳嗽的声音，因为咳嗽是人类发出声音最普通的、最平常的，也是最密集的。咳嗽有深有浅，有真有假。哎，是通过这个说话和咳嗽的声音。我们不用给他讲五音，因为孩子们不懂。实际上讲这个闻声辨命的时候，是要讲五音的，因为五音跟五脏相关，五脏觉之语各有一脏相连。如果我们这个音，比如说吧，脾这个脏器，脾这个脏是跟公音相连的，所有我们发出的公音都是以脾为根。如果我们发出的声音是圆润的、饱满的、立体的，说明它的这个脾没毛病。翻过来，如果它发出来的是浅的、薄的、没有穿透力的，证明这个脏器有毛病。这个问题，但是呢，我们跟孩子们先不用这个，不过也可以比较简单的，比如说让大家说好字儿，好这个音就是标准的公音。好是标准的公音，好是要拐弯的，好这个音是要拐弯的。我们说起来比较方便，因为我们现在发音发的好，但如果把这个好字慢慢的说，你会发现，听着好，它是拐弯的，而好是公音，让所有的孩子们，不是所有的啊，选择10个孩子，让他们跟台说。分别说个好字，通过他们说的好字来判断他的脾的情况，通过他脾的情况能判断他吃饭香不香。孩子们一下就认清了，我没看到他吃饭，但是说好字时候，如果说的不完整，他的脾气不足，脾气不足的消化系统就弱，消化系统弱的吃东西不香或者挑食。可以让大家演示一下，好。公音，所有的公音其实都是从丹田发出来的，丹田发的。丹田是哪儿？小肚子那儿。你看，让孩子们你们可以带着孩子们演练什么呢？说好字的时候，小肚子要绷紧。你们慢慢的说一下，好，小肚子绷紧，而且说好字还有一个特点，气息不足，你说不完整。好，你再说一个字，科这个字是从嗓子眼发出来的，
明白这意思吗？我们所有的音里边，科字最浅，而好字最深。科这个字隶属于肺，因为肺只有肺能把你顶到这么高。这些个东西，我们将来能够引导大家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大点的孩子，超过10岁以上的可以练站桩。